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做我们第一堂课的美劳课。那因为春天快到了，所以我选择今天教大家做的是一只小鸡。那所以在电脑里面呢，你可以看到我会附上一个版本，让你可以看到这个是可以印出来，然后小朋友呢可以用剪刀把它剪下来。那剪刀的话，这剪刀那我这是比较大的，我相信你应该有小的，就把这个剪下来。剪完之后呢，你就会看到有个四方形，它是给身体、脸、它的两个翅膀、它的身体、两只脚。这脚的部分会比较难剪。因为它有比较多细节，所以像我的话也是会比较简单化。你看我下面这边的话就没有剪得那么的细，我就把它外面形状剪出来就可以了。那还有一个鸡蛋，而且是快孵出来的小鸡的鸡蛋。好，剪下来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用我们的卫生纸的管子。你可以用胶带，或者是用胶、粘胶都可以。后面把它涂均匀、涂满。之后呢，我就可以粘在我的管子上，覆盖上去。如果太大的话，你就可以把它一剪的时候呢，可以剪大一点。如果太小的话。反正你就可以自己去拿捏，看你要这个是基本上是一般的卫生纸管子大小就可以了，就没问题。再的话，我就要粘它的头。它的头的话，因为我们头是要让它伸出来，所以我要把它胶水粘在它的下半部分就可以，不用全部，下半部分就可以了。然后我就粘在这上面一点，这样才可以感觉得到，好像是一个头跟他的身体。之后呢，我们要贴他的胸部部分，所以这个要这样子粘。所以大的是在下面，小的是在上面。他的肚子。肚子放在正中央，就是他的脸下面。OK，好了，我们现在粘他的翅膀，一样，粘胶粘上去。为什么我要这样子粘呢？因为他要抱着一个小鸡蛋。所以小鸡蛋到时候就可以这样子粘上去，就感觉好像它真的是在抱着它的鸡蛋。所以我下一个并不是粘它的另外一个翅膀，而是粘它的鸡蛋。所以我放在这里，你可以斜斜的粘或正正粘都可以，只要看你怎么样觉得比较漂亮、比较可爱就可以。再来就是它另外一个翅膀。所以你看，我这个开始，我要这个要怎么粘呢？我要不能，当然你不能把鸡蛋盖过去了，你要留鸡蛋的一部分，大家还可以看得到。好，你看，你有没有看到它抱着小鸡蛋？在最后的时候，你就要粘它的脚。它脚的话比较不一样，不是粘上面，是粘里面，所以你要让它先折。它这边有一条线，你看有没有看到一条线？你要向它折，折这个跟着线折过去。你看这边有一个弯度，有弯度的时候，你就把胶水粘在这个上面，这样子你就可以把脚粘在里面。压进去，哎，你看我一只脚已经有了。
另外一只脚一模一样，有一条线就沿着它的线折下去，上面放胶水，胶那个粘胶，然后一样在里面粘上去。好了，我们这样子，一只小鸡就 OK 了，完成了。好，希望你喜欢我们的小鸡，那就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